来。三角洲最新爆料来了，新赛季增加了 A 大的基础备弹量，新增自动开火模式，解决了玩家吃一根油条可能吃不饱的问题。新增自定义音效功能，提高了鼠鼠玩家遇见捕鼠大队的时候生存率。毕竟，谁能拒绝一只可爱的鼠鼠呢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觉得 S9 的更新怎么样呢？改枪码放在这儿了，快去试试吧。小野猫。